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新月厨房，我是新月。今天用家里的嫩豆角给大家做好吃的，不用炒，不用凉拌，做一锅就够全家人吃了。下面开始制作。家里种的豆角熟了，现在还比较嫩，这时候吃最好了。全部清洗干净以后，先放在一边。400克低筋面粉中加入1颗不笨的鸡蛋，2克盐，170克的温水和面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成絮状，下手开始揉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盖上盖子醒一会儿。豆角切成小碎丁，越小越好。全部切好以后放入盆中，再切点葱花和姜末，放在盘中备用。锅中加2克盐，下入豆角，煮开一会儿捞出来，过一下凉水。另起锅，热锅热油，加入1块钱的肉馅，炒至变色。加入料酒、生抽、葱花和姜末，继续的翻炒。加蚝油、豆瓣酱、黑白胡椒粉、3克盐，翻炒均匀以后关火，把豆角加进来，不开火搅和搅和，搅拌均匀，装入盆中放凉。案板上撒上少许的干面粉，取出醒好的面，揉它2-3分钟。趁面团不注意的时候，切成4个大小不均的剂子。电饼铛不开火，加个油。单个的小剂子揉圆，捏成小圆饼。案板上继续撒干面粉，放入小剂子，再撒上一层干面粉。用尽全力擀成大面片，擀好以后用擀面杖卷起来，直接放入锅中，把豆角取1/3铺在上面，再擀一张小饼铺上去。重复以上的步骤就可以了。这是最后一次放饼了，边缘按压一下更紧实。开火，上下盖先给它来上4分钟左右。4分钟以后打开盖子，打入1颗鸡蛋，涂抹均匀以后撒上1块钱的香肠，再撒上黑芝麻点缀更香。盖上盖子，再给它来上2分钟左右，全程6分钟，好香啊！我们想办法出锅，放在案板上，扣上一个盆儿，用刀把边缘去掉，不要。去掉边缘只是为了美观，也可以不用去掉。切成喜欢的形状就行了。摆入盘中就能上桌了。豆角这样做还保留了脆感，吃上去特别的鲜香。做法还简单，非常适合懒人来做。喜欢就给家人做一下吧，感谢您的观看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拜拜。